是，这些东西你们自己要还是当要练呢、啊？就是，那在这个之间的话，我要可能要教一些就同学听听唱片的嘛，听一下唱片呢、啊，就是我现在用先以后就是 how to play 对不对啊？我大概要做这一类的片子、啊，就是让你们先一方面听一下子，然后重点是。我不是琴师养成班嘛，就是要练习这个你们怎么样当一个琴师这样的。我先今天我先介绍一下那个是属于 slow soul 呢，但 slow soul 是你们听起来是 slow soul， 但是它 slow soul 的话，它是很一般的 slow soul 对不对啊？都是七十八十，它这个其实还蛮慢的呢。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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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也是 slow soul， 它是将近60拍左右。那你们看看怎么样伴奏，怎么弹呢？我看一下啊、哦，这个，哦，这个等一下再讲好了。这叫 slow， 这更难弹了。这个是，哦，我看看，啊，用这个好了。啊，我把它拉下来一点。因为这样就看不到了，我也不知道，要试一下子，以后可能有那个不知道有没有那个版权的那种。这以前也得过 Grammy 奖哦，很不错的曲子。再听一下，从头这样子看一下，它是大家听到有一个 F minor， 对，我顺便弹给你们看，然后你们呢、啊，像写谱的话，你们也是一样，其实市面上都有这种谱，你可以下载，重点是你要会研究，要那个，等一下我再先弹一遍给大家看一下呢，到底是哪一支啊？Strumming my bed with his fingers, singing my life with his words, killing me softly with his song, killing me softly with his song, telling my whole life with his words, killing me softly with his song.Thank you.
讲一下子、啊、这个那大家都听完对不对，大家有点印象的，这首歌是 F minor， 所以你要练这个歌的话，你一定当然是一定要把这个 F minor 这些音阶啊， F minor 音阶就是 F minor 的音阶要投一定要把它弄熟 ，F minor 音阶等于是降 A 嘛，对不对？降 A 调，也就是它的五声音阶啊。你要，你首先要认识它的五声音阶呢，就所谓五声音阶，哆来咪嗦拉哆，来咪嗦拉，一定要先弄熟。然后这五声音阶是最重要的，每次都要练这个。然后啊，那个。你要还要去那个先，然后这个拉哆瑞咪发，那再来就比较偏远一个西的音跟发的音嘛，对不对？这两个音，这两个音比较偏一点的，西跟发。那其他的话就是 F minor， 它就是很好记的。你看这个，我相信大家都弹过都知道，这个就等于 F minor， 这个常常用到这种音阶的。嗯，然后啊，你怎么练啊？你比如这首歌可能你不熟，就好比今天谢的对 ，Autumn Leaf 对不对？那同样也是这样，拉西哆发，嗦拉西咪，发嗦拉瑞，咪发嗦哆，拉西哆对，拉西哆发，嗦拉西咪。发嗦拉瑞，西瑞哆西拉，所以这个是最好练习的方法呢。拉哆瑞，拉哆瑞就是拉瑞手都发西咪拉，就是和弦几乎都
都没有那个跑，就是扫掉呢，你知道最好练习的方法。所以为什么叫你们要练那个这个 Alternative 啊这些曲子，或是 Fly Me to the Moon 啊这一类的这样。那你首先你一定要这样练嘛，拉 Re Sol 这样一直练。然后啊，这个那很多发戏你要反应很快，就是想想看，我为什么就是反应这么快，就是因为你平常啊，你平常就要练这个和弦音阶，就是你碰到拉和弦拉 minor 就大概这些 re minor sol do， 所以那你们现在开始当时只练一小节和非常简单的对这些东西。所以说这个也是要那个都一步一步耕耘的这样哈。好，那当你音阶知道对不对，像这个 F minor 首先你要知道了对不对，那和弦进行的话，你像这首曲子啊，一般人当然还是也是听不出来的，就是你这个要功力就对了，要那你通常你听